喂，咁多打到娃娃，其实欢迎嚟到全面战争战锤三。是咁的，细佬娃其实用嘅高等精灵系天体陆战查理平原嘅窒息深渊，遇到一位暗精灵玩家。呢张地图由中央大型建筑物加上几个周围嘅大坑洞咧，形成咗一张外表平坦，但其实咧满布杂工嘅地图。开战前嘅部署时段，我将我一队嘅鹰爪老炮放喺呢个悬崖边嘅位置，利用地形嘅特性，断绝对方从后偷炮的可能。前排选了四对反步兵单位的游侠，虽然他们没有盾牌，会比较怕对方的远程伤害，但面对步兵会打得更加得心应手。后排由三对洛塞因海军护卫做支援，这种工兵自带长矛，打近战都不会完全没有还击之力。右翼部署一对伊利莱因掠夺者弓箭手，和一对他的青鹰单位狂风使者，用来作机动骚扰和额外的远程输出。而领军的传奇领主灿烂女王阿拉瑞尔，由他两位贵族骑手保护之下，企了在老炮后面悬崖的高地指挥着整个战场。最后把守住军队后方的是高等精灵的最强骑兵龙骑王子的青鹰单位火锐，圣斗士般的护甲提供着物理和火焰抗性，而他本身呢都自带火焰和反大型伤害。对面的暗精灵领主是巫婆克里帕昂，最前方由一队的恐惧长矛兵带头保护着一众的暗精灵姊妹出战。四队作为主力的精灵女巫，这种特殊步兵有特别的效果海恩狂乱，任何单位被精灵女巫击中都会减低移动速度和近战防御，假如血量低于 75% 的单位更加会陷入这个狂暴状态。狂暴状态的单位不会受到玩家控制，士气崩溃之前都不会停止战斗，严重影响一队军队的操作性。紧随其后有三队的杀戮姊妹，暗精灵的高级步兵单位同时带有这个毒性伤害，可以减低对方的攻击力。另外有英雄少主这只重型破甲反大型单位，配有火焰系的术士作为这个魔法支援。队形中间有一只大型怪兽单位战争多头蛇作为这个军队主力。既然两边的军队已经介绍完毕，那我们就立即开始这场战斗了。右翼的骑兵向前推进，找对方一些轻甲步兵开始去射击，而暗精灵在完全没有远程和攻城武器的情况之下，只好选择向前推进。与此同时，高等精灵的步兵也都同时向前推进，尽量为这个鹰爪老炮创造一个空间，避免这个战线推得太过前，同时利用这个坑位形成一个自然屏障，避免我们步兵在侧翼里面会被人包围。右翼的弓骑已经进入射程范围，开始骚扰着对方轻甲的步兵。弓骑的骚扰引起了战争多头蛇的注意，二话不说直接来个火焰吐息。这下火焰吐息对于我的弓骑青鹰单位造成不错的伤害，对面的军队一路向前推进，我同时都在找紧我的胜利条件。对方的军队比较单一，基本上全部都是轻甲的步兵，但是巨型的单体怪兽在步兵中间的话并不是这么容易击杀，我必须要找一个机会将它孤立起来，然后将其击杀。当然所有识玩玩家都知道，所以他的战争多头蛇绝对不会这么轻易地被我孤立。于是我将我的鹰爪老炮转成这个散射炮弹模式，向着他的步兵主力开始射击，尽量地削减对方的步兵数量，增加他被孤立的机会。面对着弓骑的骚扰，对面的少主决定走去驱逐我的弓骑，而这个也是我其中一个犯错。面对着少主的推进，我更加好的做法应该是无视他继续向前推进，令到弓骑的箭可以尽量去射击他的步兵，但是他的专注力已经被这个步兵箭吸引了，所以弓骑和少主暂时就在战场上脱出。右翼的游侠率先向前推进，就是这样发起了这个主兵线的交战阶段。战场上面突然间掀起一阵红色的迷雾，巫婆克里帕昂发动了他的主动技能海恩凝视，增加这个范围所有友军的攻击力，同时进入这个狂暴状态。面对着这么多的敌人和这么高的攻击力，即使是训练有素的游侠也都瞬间在战场上溃逃。这一场的血雾也都立即令我的突击骑兵放弃了冲锋这队这么多的步兵，选择了找一个更加容易落实的单位。就在这个时候，灿烂女王阿拉瑞尔带着她的骑兵团发起了这场战场第一波的骑兵冲锋，目标就是暗精灵的高等步兵杀戮姊妹。在骑兵发动冲锋之前，游侠已经一早在侧翼里面冲向这个杀戮姊妹，进行了这个近战搏斗。进行前斗的游侠就好像古时候打铁的铁针那样，形成一个巩固的后盾，而突击骑兵就是这个锤仔，
唱着杀戮姊妹打落去，战花铁针尖锤。面对着如此高强度的冲锋，即使是高等步兵杀戮姊妹都不能够承受得住。但是全面战争游戏是一个互相厮杀的游戏，面对着这下强大的冲锋，对手亦都回敬了一拳。火焰系术士发动强风魔法烈焰之怒，强风魔法是向着前线推进的直线型魔法，而烈焰之怒有一个特性，就是它不单止只是向前推进，还会有少少的几率向左或者向右转，所以你永远不能够 100% 肯定它的头会烧向哪里。但是当我将军队布阵的时候，已经是兵队和兵队之间留有空隙，尽可能地减低任何魔法伤害能够造成的波及。你的魔法最多就可以烧到我一队的兵，我就绝对不信了。咩话？个烈焰之炉竟然直接烧向我啲群兵里边，虽然感觉上好似烧中佢自己嘅杀戮姊妹，但系因为我头先嗰下嘅铁针战锤将我所有嘅兵啱啱好攏埋一齐，而且杀戮姊妹本身就已经不堪再战，呢下嘅火焰之炉除咗烧毁我一队嘅工兵之外直接烧埋我嘅骑兵同埋呢个游侠。幸运对战场嘅影响力始终系有限，我左边嘅工兵向后撤退，营造一个空间俾后边游侠从后而上，将佢嘅攻击最大化。经过一番嘅前斗，我嘅中央部队已经俾佢完全冲散。喺呢个时候，暗精灵已经储到足够嘅杀敌数，触发佢哋嘅军队技能残杀技艺，一道紫色嘅光环笼罩住佢整队嘅军队，为所有嘅单位增加呢个嘅特殊暗精灵 buff。而佢嘅高级步兵更加系会发动升级版嘅残杀精通，除咗增加所有嘅攻击力同埋整到力之外，仲可以引发恐惧，对我嘅单位嘅士气进行进一步嘅打击。左翼嘅海军护卫向后撤退，本身谂住俾游侠有更好嘅攻击角度，但系面对住精灵女巫强大嘅攻击输出，整队嘅海军护卫已经不堪再战。而本身系包围敌人嘅游侠啦，转眼间就已经俾人哋嘅杀戮姊妹反包围。撇出战场的火蕊被这个精灵女巫不断地持续攻击，虽然没有受到太大的伤害，但是如果我在这里停留的话，其他的步兵将会很快被人清扫干净，所以与其和步兵前斗，火蕊用它的速度和重量拉开距离营救我的右翼步兵。在这个时候，突破中路的火焰术士冲向我的老炮，尝试去阻止他射击，但是鹰爪老炮顶住火焰术士的攻击，强行向着恐惧长矛手射击，尽量咁样将战场上面唯一克制火药单位消耗，喺阵亡之前作出最后嘅挣扎。两队嘅攻骑摆脱少主翻嚟营救，尽量去提供呢个远程嘅输出。走过嚟帮手嘅火药实在系救得太迟，海军护卫已经溃逃咗，喺呢度俾边个对方嘅步兵包围。但系就喺呢个瞬间，战场上面嘅局势发生咗巨变，一直被步兵包围住同保护住嘅战争多头蛇突然之间处于孤立状态。喺高密度嘅战斗里面，即使再有纪律嘅军队都会露出破绽嘅一刻。多次作出毁灭性冲锋嘅火蕊已经吸引了敌人的目光，战场上边所有的步兵都向着火蕊冲过去，为了要向他姊妹报仇。就连战争多头蛇都向着火蕊作出火焰吐息，仿佛将自己的怒火一吐而空，甚至想相约单挑咁话。但是单挑这些咁正人君子的事，我当然就不会去做了。既然战争多头蛇身边的人肉护盾已经消失，而他能够作出火焰吐息，即是说代表着我们中间的去路畅通无阻。如此的大礼，岂有不收之理？所以的火蕊目标就是战争多头蛇。一轮的冲锋过后，火蕊已经完全将战争多头蛇包围住。大型的怪兽很多时都有恢复的被动技能，它每秒会补血之外，但是一个弱点就会容易受到火焰的伤害。火焰的攻击同时会削弱恢复的效能，将它的恢复生命值速度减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到，火蕊经过多次的冲锋依然保持着满血状态，因为每一次冲锋战斗的时候，灿烂女王阿拉瑞尔都会发动生命系法术跪地之血。由战斗开始至今，
灿烂女王已经发动了两次的大地之血法术，然而骑兵的破坏力是很大取决于他的速度和冲锋能力。为了要讨伐巨兽，火锐不得不留低在这里进行近战的前斗，欠缺冲锋的骑兵只不过是大型靶子。而火锐虽然成功冲到他战争多投射眼前，但是后面的步兵从来都没有放弃过追击。在这个时候，单纯的大地之血不足以弥补到他损血的速度，于是灿烂女王使出了他一场只能够用两次的传奇神器嗌阿龙之声。但是即使嗌阿龙之声的照耀之下，火锐的血量也都慢慢地消耗。既然嗌阿龙之声不能够抵消他的血量消耗，大地之血在这里再次施放来稳定他的血量。在双重回血的技能之下，火锐的血量不跌反升。面对着打不死的火锐，暗精灵的步兵单位甚至开始在他面前退缩，就连另一队的游侠也都从战场的另一边冲过来，再次反包围这队的步兵。暗精灵部队的士气危危可及，突然之间血色的浓雾再次在大地上面升起，海恩形式技能再次发动，将这个范围所有的单位进入狂暴状态，同时增加他的攻击力，作出最后的挣扎。巫婆克里帕朗带着他的一众精灵女巫冲入战场，对火锐作出沉重的打击。这一场关键的战斗过后，战争多头蛇承受不到如此高的伤害，向着山上面溃逃。连续多番的冲锋和混战过后，火锐都承受不到压力，开始向后撤退，需要游侠和攻骑为他掩护。虽然战争多头蛇向着山上面逃去，但是有恢复技能怪兽绝对不可以这样放虎归山，有两只的贵族向着他追击过去，断住他可能会回来的机会。暗精灵玩家都深知这一点，所以火焰术士带着杀戮姊妹去追击我的贵族，希望在这里去截停他。但是轻甲步兵和使用魔法的术士哪里可以挡到近战能手的贵族啊？所以呢，贵族无视他，继续向着多头蛇进发，而笑着也都加入追击，希望可以多一个近战能手去挡住我的贵族。山上面有一队的海军护卫重拾他们的士气，回头再次支援，仅仅是成功射出两至三轮的箭，就被火焰术士使用烈焰之怒去确保他们不会再回来战场。在这个时候，战场已经进入这个残酷的局面，暗精灵将他剩余落来的步兵全部和火焰术士围在一起，作出最后的推进。虽然眼前有一众的轻甲步兵，但是场上边真正能够影响着比赛的就是那只战争多头蛇和这个近战单位的少主。剩下落来的步兵就交由这个游侠处理，然后攻骑从后支援，作出远程的伤害。火焰术士看不过眼，决定用火焰之炉对这个攻骑造成伤害，但是地上的魔法阵出卖了意图，攻骑向前推进，避开了这个魔法，同时向住步兵的背脊冲过去，造成冲锋的伤害。这一波的冲锋成功引起了暗精灵玩家使用他最后一次的海恩形式。在这个时候，攻骑自然就脱出战斗，令到这一招的海恩形式白白地浪费了增加近战攻击力的伤害。虽然我这个举动成功保留了骑兵的数量，但是同时将我所有的步兵葬送在这里，我高等精灵的步兵线正式在这里全面分盘。脱离战斗的火锐找到对方的英雄少主，在这里将他围杀，然后贵族的追击之下亦都成功讨伐战争多头蛇。随着敌方的两大威胁被我消灭之后，定下来就只有残兵败将，就如同阳光下的露水一样，将会被我扫荡干净。最后决斗之前，艾亚龙之星加上升级版的大地之血，为了剩下来的军队提供最后的回血。经过这一轮的补血，火锐已经达到了这个补充生命值的上限。暗精灵的军队在地图的边缘作出最后的防守，然后使用烈焰之炉作出最后的挣扎。即使是战场的最终阶段，我的弓骑仲是有弓箭可以射击，胜负乃兵家常事，只不过今场似乎赢的就是我。希望咁多嘅大佬都鍾意呢个全新嘅系列全战音乐啦。
这个新的系列制作时间基本上一般的片20-30倍的时间，那花的心机都很多。如果真的喜欢的话，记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或者留言告诉我听有什么音乐你觉得很正，或者有什么你想看。好，今天的实践是这么多，祝这么多大佬好运昌隆，再见。